灿烂的烟火照亮大稻埕码头和淡水河面，搭配实力唱将金志娟的歌声，准备让民众在浪漫的气氛中欢度七夕情人节。欣赏优美的音乐之下，这样的1万多发的烟火表演，尤其今年音乐很特别，它是结合了从古代到现代，从传统到现在的各个流行音乐的曲风，那么有英文、中文跟台语，那所以希望喜爱的朋友不要忘记了。2017台北河岸音乐季从6月起跑后，活动将在本周末举办压轴的大稻埕情人日活动，多位中外知名歌手将轮番上阵，还有600秒超长烟火秀，要让所有参与的民众感受一个不一样的情人佳节。不同年代不同的轻重舞曲。所以，我们不论是在声光、视觉音响，还是在你的心境上，我们都希望能给台北市民一个不一样的七夕情人节。为了让活动顺利演出，当天周边将进行交通管制，想要一睹美丽烟火与聆听动人乐曲的民众，建议搭乘大众交通工具前往，以免找不到停车位而坏了兴致。凯播大台北数位新闻郭正明采访。